以为是正常磨合，结果竟然是原厂硬体出包。最近许多德国制换新 Y 车主抱怨刹车会发出刺耳异音，一开始常被认为是正常现象，没想到这几天特斯拉发布内部公告，承认这是前刹车碟盘的硬体缺陷。只要是柏林厂生产的4驱版换新 Y， 符合特定条件，原厂就会免费替换全新零件。因为台湾引进的正是德国制，这波通报绝对跟我们息息相关。赶快确认一下你的爱车刹车有遇到这种异音问题吗？或者你已经成功回原厂出保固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跟我分享你的真实车况。即将交车的朋友，扫码找杰克加入车主群，我们一起进入电车的世界。